以为我对此一无所知，其实他的谋算早就被我洞悉了。30年前，趁他与我大师兄闭关之际，我暗中做了些手脚，让他们沉睡了。这几日，当时他2人被外魔消散之际，正是夺取他们元婴的最佳时机。这与上古剑制又有何关联？那闭关之地实际上是一处上古洞府，其内禁制太多，牵一发而动全身。若要强行打开，恐将一无所获。所以，这才需要道友相助。家师是元婴初期，大师兄刚刚结婴。若道友能打开禁制，那么家师的元婴归你所有。快到了，就是这里。进入此门，便会被禁制攻击，一切就拜托道友了。这条畜生是灵力境界，只要这石壁还在给他功能，就无法杀死。而且跟他战斗时，石壁隐藏的阵法还会发动袭击，防不胜防。道友，先破坏那些石壁，跟这畜生纠缠没用。果然。不是石壁在给巨蟒功能，而是巨蟒的灵力在支撑整个禁制，将针眼藏于最强的杀招之内。果然是高人所不知。哼，不过跟真正的古神禁制比起来，太弱了。道友的禁制手段，果真不同凡响。阵，道友，我师父与师兄就在这间石室内。道友，告辞。接下来，待禁幡练成。就可借用。999个，才算制成了最低品质的禁幡。
灾难后早已没了天劫，难道有上古宝物？那可是上好的补品。这么大的劫缘，看来是至宝现世。威力越强，这天劫是来摧毁锦帆的。您这是在灼烧自己的神识啊！我们时间不多，这是最快引出古神欲念的方法。用古神手骨辅助你吸收欲念，快！师父，总觉得这阵有些不太对劲。古神之欲。天魔三人的九死一生只是假象，那六域魔君才是必死的卦位。难道是？师父，以古为引，以玉为剑，以古神屠死六域为媒介，献祭此人全身精血炼化，为吾所用。乖徒儿，不枉为师养你一场。
4000年前，我还是一介散修，阴差阳错闯入了神石死海，因所修的欲念功法特殊，发现了藏在这里的秘密——古神的记忆。这是修仙之人可遇不可求的机会。我几进几出，创下了玄天魔域诀，可以以古神吐丝6域为引，炼化一颗记忆水晶，将那古神之意吸出。但吸收古神6域需要特殊的体质，我苦苦找寻这个容器，直到你出现了。我给你起名6域魔君，精心培养，所幸你也没有让我失望。上次与你一同进入古神之地时，无遭变数，意外发现了拓森的秘密。不得已之下，只得折服于此，等待再次与你相遇。果然，你没有让为师失望。这一刻，我可是等了太久了。为什么我祖神之中不过是你的一颗棋子？为什么？我告诉你，因为只有获得意志传承，为师才能获得重生，才能遨游这修真界，当然也能安然无恙地从这里离开。我6域魔君自诩魔头，一生炼制傀儡无数，无恶不作。可笑，最后却栽在这试图前身的低级戏码上，可悲，实在可悲啊！大道本就无情，若只有得到意志传承，才能从这儿离开，我与这天魔散人修为相差甚远，应将毫无胜算，不可轻举妄动。何人在此处？属下参见朵木大人，参见护法们。这是何物？啊，此经是晚辈弟子炼化而成。当年晚辈收他为弟子，就是为了日后炼成这经，增长修为。若是大人喜欢，全当晚辈孝敬您了。是吗？不堪一击，还以为是什么宝贝。还真是天命难测。既然此处无恙，继续去寻找吞魂吧。只手遮天的化神强者，在他面前竟如蝼蚁，此人究竟得是何等修为？
生于星辰，无足以传承为魂，以星脉为石，为宇宙万族之首。吾名为古神图斯。传承者，你的意志传承并不完整。古神虽寿，犹有竟时。吾在寿元将近之时，试图以古神秘术保留神识，却不想遭到毒手。妖神拓森，是吾早年从识海中分出的一缕邪念，甚至夺得了吾的意志传承。吾以残余神识与之对抗，最终不义。图斯，如今你已身死，我便是你。吾虽身死道消，但用了最后的神念，将识海一分为二。以血海神识将拓森封印，又以死海神识封存意志传承。前辈可知，那拓森为何要抓我？借你吞魂之力，破吾神识之锁。原来如此，我该如何离开古神之体？获取完整的意志传承，即可自由来往于古神之体。传承者，万不可让意志传承落入拓森之手，否则拓森将成为真正的古神，天地生灵必遭涂炭。切记，切记！前辈所托，王某定会记住。按照古神图斯所说，完整的意志传承就埋藏在这死海之内。哦，好快，好快！周三，你莫非修为又进步了？不如咱们去一举剿灭那些老东西，我为你点号。想多了。